G760为了不同情境简化复杂的游戏参数设定，完美适配各类游戏画面。按下遥控器侧边的按钮即可调整光影细节。独家 AI 光动态演算技术，同时调整不同参数，强化明暗细节，一键提升画面效果。接下来我们设定音效模式的部分，按下遥控器上的游戏中控台，选择音效模式。6种音效模式搭配不同游戏需求，感受身临其境的沉浸体验。